大家早安。今天各地还是比较偏向高温炎热的部分哦，尤其在大台北盆地西半部近山区的地方，跟花东纵谷可能都还是有来到局部36度左右的高温，提醒大家外出还是要注意防晒，并且多补充水分，小心中暑。而至于今年第13号台风白海豚，目前距离台北东方大约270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未来持续向西北的方向在移动，我们预估可能在周五到周日这段时间，逐渐接近台湾东北部海面，台湾北部海面进而进入到东海这个地方。到时候在周五到周日，北台湾地区、中南部地区可能会受它的外围云系跟外围环流的影响，天气相对变得是比较不稳定的。不过，我们首先要在周二开始，尤其在北海岸跟东半部地区，还有恒春半岛这些近海地区，逐渐开始会有场浪出现的机会。那在周三、周四的时候，包含马祖地区也开始逐渐会有场浪出现的情形。大家首先开始要先注意这个场浪受到白海豚台风所带来的影响。我们透过卫星图为大家开始说明哦。透过卫星图上面可以看到，台湾附近今天的天气来说，相对来说是晴到多云，云量比较偏少的，外出一定要注意防晒的部分了。那么至于在菲律宾的陆地上面，我们可以看到有一坨相对比较明显的这云系，而在云系的东侧这边有看起来在旋转的中心的部分，这就是过去在第15号的热带性低气压，由于它目前已经进到了在菲律宾的陆地，受到地形坏的影响，因此目前已经降格为到低压的部分了。而距离我们相对比较远的部分，来到白海豚台风的部分，它现在目前距离我们比较远，不过未来它逐渐向西移动的过程当中，我们在周二开始，尤其在北海岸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都要注意。即便台风很远，但是长浪可能还是会带来影响，大家海边活动都还是要特别注意安全。我们预估这个台风持续向西移动的过程当中，可能在周五到周日的时候，相对是会比较接近我们的。我们透过海水热含量来跟大家说明，海水热含量相对于海温比较不一样的是，它可以提供台风热量的部分哦。但我们看到，如果比较偏向黄色、绿色，特别是红色的部分，代表它可以提供台风热量是最多的地方。但是目前台风的位置大概在我现在画的这个地方哦，它未来持续向西移动的过程当中。我们可以看到，相对于低纬度地区，它的海水热含量相对是比较没有这么高的，不过都还是可以足以维持它目前的强度，并不会到减弱太快。因此，我们预估台风持续向西移动的过程当中，在周五到周日比较接近我们的过程，它可能还是可以维持一个中台，甚至一个轻台，而是比较大型的台风。所以，我们可能还是会受到它的台风外围云系或外围环流带影响的部分。那我们通过细级的路径预报可以看到，这边有非常多的点，而且在虚线的部分，这是代表电脑通过非常多的运算，那带有上百组的这些运算，来告诉我们未来台风可能会移动的路径跟方向啊。那我们也透过它未来移动路径方向，可以看到，大约可能在8号的时候会来到琉球南方海面这个地方，也就大概周六这段时间。不过之后它的路径变化非常大，包含像8号、9号之后，向比较偏北的角度转，或者是持续向西移动的过程。它都还是会有的，因此我们目前还是必须要持续密切观察这个白海豚未来台风在周五到周日这段时间它所移动的方向。那如果说相对是比较偏西移动，那当然它的外围环流对我们台湾影响相对是比较大的。如果持续相对比较偏北提早转走的话，那它的影响相对来说就会减少许多。不过我们还是要再次呼吁，因为它的长浪在周二到周四开始就会逐渐影响到我们，所以海边的活动特别要注意安全了。那么在今天的天气来说的话，各地可以看到下雨的情况比较偏少，都还是比较偏向高温炎热。就在午后的时候，在山区跟南部地区下雨的情况会比较明显，各地的高温都可以到34到36，包含西半部地34、36，然后在东半部地区32、33。刚我们也提到，在大台北盆地跟西半部在近山区跟纵谷地区，可能今天都有36度左右高温出现的机会哦。而至于未来降雨的趋势的话，明天跟到礼拜四这段时间，因为开始有一些比较偏北风的影响哦。而像这样的偏北风的话，可能对我们的北海岸跟大台北山区带来一些比较零星的雨势。而在周三、周四这种偏北风带来的水汽比较多，所以北台湾的降雨几率会稍微增加一点点。其他地区都比较偏向是午后雷阵雨，特别在周三、周四的时候，午后山区就要注意会有局部大雨出现的机会。周五到周日这段时间，随着台风在更为接近，带来的水汽相对会是比较多的哦。所以在整个西半部地区降雨几率会增加许多。而这时候的风场稍微有点不太一样，从过去的周三、周四比较偏北到东北风的环境，开始比较偏北跟比较偏西北风的环境了。好，那这边环境造成的风场比较不一样的话，所以它下雨的分布也不太一样。到时候包含像
6号、7号就是周四、周五这段时间，宜兰这时候反而有一点偏向北风或西北风的关系，所以它比较偏向背风面，到时候宜兰这些地方要开始注意有分风的影响了。而在周六、周日的时候，西北风更为明显，包含花东地区也开始要注意有一些分风的情况。如果到时候这个台风相对是比较接近，包含像北部地区、中部山区都要注意有局部大雨的情形，北部山区甚至会有局部豪雨的情况。不过这边后面的天气实在跟台风的路径它有所关联哦，所以我们要持续密切观察哦。那最后为大家稍微整理一下，今天各地还是比较偏向高温闷热，高温可以普遍来到34到36度左右，大家一定要防晒，多补充水分。而周二到周五这段时间，北台湾的降雨几率会逐渐的再稍微增加一点，而且在周六到周日，虽然台风相对是比较接近的时候，可能天气相对是比较不稳定的。周二开始要注意海边会有长浪，包含北海岸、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跟马祖这些地区都会有长浪出现的机会。那么在周四、周五的宜兰跟周六的花东地区也都开始要注意这个台风外围环流所带来的本风的影响了。以上是今天上午最新的气象资讯。是，请说。假如说这个预测走势啊，传统跟 AI 的分歧好像现在角度蛮大的，那气象局这边怎么看？对。好，如果我们透过刚刚前面讲的这个细节路径预报上面可以看到，这边已经包含了各种 AI 路径或者是传统模式的预报，包含到未来持续向西移动过程，尤其在8号、9号比较接近我们台湾附近的海面的时候，它持续向北或向比较偏西北，甚至比较偏向西的这些移动过程都有的。那当然关键会是在于7号到8号这段过程当中，如果未来这段时间它比较持续偏西的原因的话，主要就是这边大概就是一个比较偏向大的低压带的影响。那这个台风就是在这个大的低压带影响，所以它就持续向偏西。北边的地方是属于比较偏向高压的影响哦，所以它是一个一样，大家都是让它稳定的往西在移动的过程。那北边的高压其实在今明2天，甚至到周3的时候，它相对来说比较强势的，一直到西侧这边到中国的华中、华北这地方的上空都是高压的环境。但是未来持续受到更北边会有潮线在通过，所以到时候北边的高压它开始有可能有一些分裂的机会，它可能开始变成2段，变成在这边这是一个高压，然后这边也是一个高压的环境。高压相对来说没有像周四以前这么的强了，不过因为这个北边的高压环境受到更北边的潮线的影响，所以它的强度有稍微有减弱的情形。那现在目前在各家的模式包含传统模式或自己的 AI 的模型，它可能都有一些差异性存在，这就造成未来可能在这个台风它持续向北转，它的偏转的角度以及时间可能都会有一些差异性存在。再加上其实即便在这个台湾附近，它的东侧这边都是个非常大的低压带，其实在7月下旬到8月的上旬，甚至到中旬这段时间，因为这是一个季风低压带，除了现在这8海有台风，它其实可能包含像明后2天更东侧这地方，我们透过这个你现在看。它的更东侧这边云系也是非常厚、非常扎实，它有可能会形成其他的下一个热带系统出现，而这些这种大低压带环境热带系统，它之间的牵引的作用，就有非常多的故事可以描述哦。所以我们必须要持续观察，包含这个台风北边高压的影响，还有包含它东侧这个热带系统它生成的时间跟它的强度，这都是我们持续在密切观察的。如果持续西行的话，是不是北部海域有机会发海警？好。好，这是我们今天早上8点最新的路径预测。当然，现在今天早上8点的位置已经在琉球的这个近海的地方了。如果未来持续向西行的，当然不能话没关系。持续向西行的话，它现在半径很大，那我们的海警目前可能就最快可能会在7号下半年，可能在礼拜5的下半年之后，也不排除发布的哦。所以这还是要持续密切观察。即便它如果偏北转，可是它转的时间相对也比较晚。由于它的暴风半径如果都还是维持比较大而没有缩小的话，我们也还是不排除会发布海警的情形，除非它未来持续向北转的时间比较早，或者它的暴风半径缩小比较快，强度减弱比较快，这时候发布海警几率就才会相对比较低一些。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